好，持续来关心霸凌案不断发生哦。新北市某一个明星国中的校长被指控霸凌代理教师。那这个新北市议员也说了，曾经收到好几个老师陈情，甚至提供了这个校长辱骂代理老师的音档，当中甚至做出了不少人身攻击。好，实际上教育局最后因为这件事情组成了调查小组，对校长进行了行政惩处，记小过。校长也跟老师道歉。对啊，我还没骂过你啊，不要嚣张啊。好吗？你在这里多久了？你知不知道上有绝对的人事的权利、跟裁量的权利、跟行政的权利？新北市议员黄淑君公开录音档控诉新北市某明星国中曾获得师铎奖的校长霸凌代理教师。你们没有反省自己的能力，所以你才会长这样啊！你有伦理吗？你搞得懂吗？有人教过你吗？还要我出声来骂你啊？你有没有看过我这样？我告诉你，我从此对你讲话就是这样。情绪控管不佳，代理教师遭受各种言语辱骂，不止人身攻击，还以校长有绝对人事权威胁对方。老师担心工作不保，长期以来也出现严重心理问题。整个调查的程序时间其实高达4个多月哦。那4个多月的一个时间，其实对老师来讲是非常旷日费时，而且假设校长真的不适任，那这个不适任的校长还持续在教育现场，其实会造成相关这个教学上的一个隐忧。同一位校长任内累积收到8到9位教师陈情，议员怒轰教育局消极面对。8月接获陈情，11月陆续出现报道后才决定记过。对此，教育局则表示，调查小组认定职场霸凌不成立，而校长言辞不当部分为顾及感受，应予以改善。因情绪失控及表达不当，影响到同仁的感受，我感到非常自责。第一时间我就立刻透过管道向他致歉。尽管道歉，但伤害早已无法挽回。其实不止新北市案例，代理教师碍于1年1聘，很少人会走申诉流程，因此变成恶性循环，也让教育职场霸凌问题一直存在。三新闻研究王佩华台报道。另外，卫福部霸凌案调查结果也是争议不断。现在有民众党立委再揭露了，说这2个霸凌案成立者竟然都被调到主密室，是同一个单位，就怒批这涉案者呢是聚在一起。难道卫福部是在练蛊吗？好，对于这样的说法，这卫福部长邱泰源今天出面否认这件事。那绝对不是，也没有在主密室办公。卫福部长邱泰源语气严肃否认委员指控，民众党立委陈昭姿接获卫福部同仁来信，称霸凌立案2人保护司长林姓检任视察，以及长照司王姓专委调离现职反而高升，更和先前叫下属轻生的主秘刘玉娟同单位。主秘本身是被指控霸凌最多元的、最多件的，没有做任何惩戒，还留在主秘这个位置上。不管是业务或者是他们办公的地方，完全没有关系，把所有的像这样的都统筹管理的登记，但是绝对完全跟主密室没关系。卫福部也立即发新闻稿澄清，2人是分机号码误擅于主密室，但恐怕难让人信服。因为另一争议案，长照司长祝建芳逼下属深蹲、伏地挺身都被认定不算霸凌，公务员炸锅加码爆料祝建芳恶行。希望后续如果有被调查的时候，你们还是要支持司长即使不支持这个活动，也不代表这个活动是在霸凌同仁祝建芳被控霸凌后，不止不认，还继续施压，甚至在脸书公开点名已知谁是爆料者，随即马上删文。卫福部调查结果，委员不满，要求重启调查。如果有具体的心智症，任何人、任何物、任何地方、任何时间，我们都愿意再继续把它调查。受访同仁的个人隐私，所以在去识别化以后，我们分别一个一个到委员的办公室，亲自跟委员说明报告的内容。你那个报告不是霸凌专题报告，你那个是业务报告，好吗？霸凌调查报告仅供委员参考，卫福部是否交差了事，外界各有评断。三立新闻李文宇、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社会消息来看，台南昨天发生了2起大楼火警就在仁德区跟安平区，火灾现场都有洗衣机，而且这个火势一路烧到附近民众都吓坏了，火光四射。好，现在虽然还不确定真正的起火原因但是要特别提醒大家，专家说了，像这种洗脱烘的这种洗衣机很多人家里都有，如果有烘衣功能的话，这电器行业者说了，单次烘衣的量真的不要太多，否则会增加马达的负担，可能导致意外发生。
大楼阳台窜出火光，消防车来了一辆又一辆，在仁德文心路的大楼传出火警。警消人员上楼发现是大约1平方公尺的工作阳台起火，阳台上有一台滚筒式的洗衣机，还有冷气的室外机都被烧得乌漆嘛黑，住户和保全自行扑灭。另外还有这栋在安平区楼高29层的大楼，在11楼的阳台起火燃烧。初步了解是屋内没有人，但是门上锁，把大门破了之后，再入室查看，那初步发现屋内没有受到影响。消防队是在下午将近4点的时候受理报案，不到半个小时火势就扑灭。阳台上有一台滚筒洗衣机被烧得变形，而这2起火警，火灾现场都有滚筒洗衣机。如果这样的洗衣机有烘衣功能的话，电机行的业者要提醒民众在使用上要特别注意。干衣的时候，你的量基本上能够分批来做清洁的动作，不要一次塞太多的量，太多的量会造成所谓的马达负荷量比较大，然后产生你的电线也容易产生高温，然后产生着火的几率会比较高。原来这加热棒底下对了，一摆过就不会。除了烘衣服不要过量，时间也不要太长。另外还建议使用完的话，可以把电源拔掉，不要一直的插在插座上，可能也可以降低失火发生的意外。现在这画面也太危险了吧！高雄民众目击楠梓区德明路上这台机车怎么就拖着一个大铁柜，一路上骑得摇摇晃晃，一直左右在甩动。好，旁边其实还有其他用路人呢，看起来都很怕被波及扫到。那警方说了，像这样子根本是已经违规在载物品了，而且还把车牌直接给遮起来，这加起来最高其实是可以开罚1200块。好，另外镜头来到屏东这长治乡有民众发现了，奇怪，店门口的鞋子怎么被塞了钱在里面，多达130块的零钱跟佛珠。好，店家觉得很奇怪就调了监视器，结果也没发现到这个塞钱的人到底是谁。好，倒是实际上询问家人才发现其实这不是第一次了，2个月之前也发生过类似的状况，而且这个钱还不少。好，当时有近半年鞋子都被塞零钱，没有佛珠，但是这一次却多了佛珠。好，由于真的也没发现到底是谁塞钱所以店家这下就只好把所有的零钱都投入爱心捐款箱，但是他们还是心里觉得怪怪的。那现在报警之后警方加强巡逻，就是要来厘清到底是谁把钱塞进鞋子里面。台中大肚仓储大火9死的悲剧还在调查厘清当中。这个厂房其实还没有完工，所以还没有正式启用。负责承包工程的营造公司吴姓副总，在19号的晚间2度鞠躬道歉，表示对伤亡人员的抚恤跟照顾会负责到底。而死者陈姓妇人的丈夫希望市府赶快查出真相，而许姓死者的母亲哭到瘫软，她说要找出原因，还给她的乖儿子一个公道。哭到瘫软，需扶着栏杆才能前行。她是45岁徐姓死者的母亲，哭求真相，让人鼻酸。我乖儿子。她说，19日得知火警消息后，不断拨打儿子手机，却打不通，紧急冲到医院急守后，不料却换来不幸消息。另一名罹难的陈姓女子，她的丈夫同样无法接受妻子死亡的事实，哭求市府查出真相。我们就看了发生的，但是我们就看了他们实验在一起，然后去我们调查清楚。台中大肚这处仓储大火为尚未完工的新厂房，目前并未正式启用，因此内部并无卖场员工。负责承包工程的营造公司吴姓副总19日晚间2度鞠躬道歉，强调会负起责任。发生的事情造成社会这么多的不安，深感抱歉。那本公司也会针对受伤相关人员进行全力的抚恤跟照顾。卢秀燕赴医院探视伤者，话说得很重，要3法并罚，所以影响到3个法律，所以我们3法并罚哈。那第一个要先勒定停工，第二个那也会根据相关的这个情形呢来进行裁罚。施工厂商进行空调搭设作业，火灾短几秒钟发生，夺走9人性命。台中市府祭出重罚，负责承包工程的营造公司恐怕也难辞其咎。三立讯中部综合报道。基隆有名男子被天外飞来的轮胎砸中死亡。经过调查，是因为这开车的曾姓男子疏于保养车辆，才会导致轮胎的轴承断裂飞出。判处曾姓男子有期徒刑6个月。
一辆绿色车头货车向前开，下一秒一颗轮胎飞出，就这样弹进树丛。今年3月4号，基隆一名46岁阮姓男子正在公司停车场除草，不料却被天外飞来的轮胎砸中，送医抢救不治。经警方调查，那颗轮胎是从曾姓男子驾驶的货车上掉落，因此检方以过失致死罪起诉曾姓男子。起诉书中指出，曾姓男子在3月4号驾驶半连结车行经实践路时，左后第2组轮胎轴承突然断裂脱落，导致轮胎弹跳脱离车身，跳入一旁通运公司的停车场，才会不幸砸中正在除草的阮姓男子。法院于审理后，考量曾男始终坦诚犯行，且能与家属和解，并赔偿新台币780万元，判处曾男有期徒刑6个月。缓刑2年。载重的时候最危险了，温度最高了。如果没有保养确实的话，大部分都不会练较济了。修车行老板也解释，车辆温度过高加上载重过重是轮胎轴承断裂的主因，尤其大车更容易温度飙高。曾姓男子因为疏于保养车辆，导致轮胎轴承因温度过高断裂飞出，造成无辜阮姓男子死亡。全案将以过失致死罪判刑。